医院急诊室外，2名女子吵了起来。反正你们就是插队啊！什么叫插队？没有插队吗？你们刚刚就是离开啊！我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排在这里，大家写不写名字？你走开，你如果到他们去的话，你再回来，我们不会讲话。原来是为了排队问题起口角，你一言我一句，这不叫倚老卖老，就是倚老卖老，规则都不知道。一个人，然后呢？就好了嘛，我这样不是很好看吗？吵到最激烈的阶段，对方干脆脱下口罩大咳3声，也让录影的民众吓傻眼，因为对方也确诊。对，他说：“你妈妈怎么把你教养成这样子？”我就是因为听到这句话，我觉得他好像不能这样人身攻击，我就拿起来开始就对他采取录影的动作。案件发生在4号中午12点多，台北市立联合医院的中心院区。当天当事人是确认染疫之后，到急诊室外排队领药，结果前方的妇人中途离开，没多久后又重新回到队伍，因此他上前劝说，没想到对方开始情绪激动，最后甚至脱口罩咳嗽。如果是好好跟我说，我应该不会录影，就这样算了。如果小孩子经过他拉下口罩对我咳嗽，那小孩子确诊怎么办？实际回到现场排队领药的地方就在室外，民众还是会路过，因此这样子拿下口罩也可能有传染风险。北市卫生局也回应，明知道自己染疫却故意拉下口罩，可能违反传染病防治法，可以处3年以下徒刑、拘役或是50万元罚金。联合医院中心院区也表示，未来会加强宣导。TVBS 新闻何占吴欣燕台北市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